一時分不清誰是敵軍，誰是友軍了。最近，英國女孩莉莉飛8000公里來中國看病的事情火了，直接炸出一堆老外吐槽本國醫療拉垮，連帶着鬧得沸沸揚揚的美國斬殺線也再火了一波。結果老外的吐槽還沒停，一群甜甜圈先坐不住了，扎堆洗白都是假的，一個小病幾個月就能治好，多大點事兒？小編就想問一句，確定這不是黑粉嗎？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星球熱點，國際大事從不缺席，輿論場中抽絲剝繭，聚焦獨家中國資訊，點讚、訂閱加小鈴鐺，帶你用不一樣的視角讀懂中國故事。最近如何去中國看病這個話題，在外網徹底炸開了鍋，不是因為什麼高科技醫療突破，而是一個英國女孩的看病經歷，顛覆了太多外國人對醫療服務的認知。這個女孩叫莉莉，從去年開始，她就被反覆的胃痛折磨。按照英國的醫療流程，她先去看了家庭醫生，可家庭醫生查不出具體病因，只開了點止疼藥，讓她回家等轉診通知，排隊預約專科醫生。這一等就是好幾個月，專科醫生的影子沒見到，胃痛卻越來越嚴重，嚴重到影響正常生活和工作，讓她痛不欲生。於是忍無可忍之下，莉莉做了個大膽的決定，買張機票飛8000公里去中國北京看病。她當時只是抱着試一試的心態，卻沒料到接下來的一切會如此顛覆認知。落地北京當天，她就順利見到了專科醫生。醫生聽完她的描述，初步判斷是胃潰瘍，還忍不住驚訝，這麼個小病怎麼能拖這麼久不處理？當天下午，醫生就安排了血檢和麻醉評估。第二天，胃鏡檢查順利完成，確診結果和初步判斷一致，隨即就開了藥讓他服用。就這樣，困擾莉莉一整年的病痛，在中國只用了24小時就解決了。更讓他震驚的是費用，掛號、檢查、拿藥，一整套流程下來，總共才1000多元人民幣。換算成英鎊也就125元，只是英國私立醫院費用的1/10。拿着印着英文備註的藥盒，莉莉在社交平台發了段視頻，語氣裡滿是五味雜陳。原來看病可以不用等死，原來救命不需要傾家蕩產。隨後這段視頻很快在外網發酵，評論區裡全是外國網友的驚嘆和追問，有人問具體醫院地址，有人打聽預約流程，還有人分享自己在本國排隊看病的糟心經歷。其實莉莉的經歷並非個例，現在越來越多的老外正專門打飛的來中國看病，甚至催生出了醫療加旅遊的新模式。之前有個英國網紅帶着癱瘓在輪椅上的繼父來中國旅遊，順便解決看病難題。他的繼父在英國3個月都沒查出病因，醫生懷疑是肌肉問題，卻被告知做磁共振要等26周，拍 X 光要等8周，根本耗不起。後來他們去了上海瑞金醫院國際醫療部，醫生全程用流利的英語溝通，當天就安排了核磁檢查，沒過多久病因就查清楚了，是腰椎問題。醫生還給出了詳細的手術方案。這段經歷被網紅拍成視頻發出去後，同樣引起了轟動，很多老外都不敢相信醫療服務居然能這麼迅速高效。如今越來越多的老外湧入中國看病，已經成了一股明顯的風潮。有數據顯示，2023年上海13家開展國際醫療服務的公立醫院，僅第一季度的急診量就達到13.39萬人次，同比增長了31%。不只是歐美國家的人，周邊國家的人更是把來華看病當成首選。中俄開通免簽政策後，很多人以為第一波湧入中國的會是旅遊團，沒想到卻是大批俄羅斯患者。在中俄朝3國交界的吉林珲春，當地很多醫院每天要接待30多位外國患者，高峰時一天能有80多名俄羅斯人就診，經常是人滿為患。不少俄羅斯家庭都是全家過來住上1-2周，一邊看病一邊旅遊，把醫療和休閒結合起來。有一說一，這股風潮其實年初就開始蔓延了。今年3月，孟加拉國專門組織了由患者、醫生、旅行社組成的代表團，跑到雲南昆明查體就醫，目的就是開拓當地的醫療旅遊市场。海南博鳌樂城作為中國的醫療特區，1月份也迎來了印尼旅遊團，專門體檢、看病加旅遊的項目。就連廣西邊境，近5年都接診了約5.3萬人次越南籍門診患者，超過6000人在這裡住院治療。可以說，來華看病已經在國際上形成了不容忽視的風潮。
就在莉莉的經歷在外網引發對中國醫療的熱議時，另一個詞又被翻了出來。是的，就是小編之前聊過的斬殺線。什麼是斬殺線呢？它原本是遊戲術語，現在被網友用來形容美國社會的一種殘酷現實。普通人的生活就像遊戲角色，平時看似安穩，可一旦因為某些意外跌入臨界值，就會被一系列連鎖反應徹底擊垮，難以翻身。而最容易讓人跌入這個斬殺線的就是疾病。小編舉個例子，前段時間，美國博主傑克意外被卡車撞傷，疼得直打滾，卻死活不肯叫救護車。為什麼？因為一叫車，他就離死不遠了。要知道，一趟救護車加急診的費用超過$5000，他沒足夠的存款支付，只能挪用原本用來交房租的$1200。可房租一旦交不上，他就觸及了斬殺線，房東會直接驅逐他，驅逐記錄會上報給信用機構，導致信用分暴跌。信用違約後，他用來執勤的二手車會被拖走拍賣，沒了車，他就沒法去30公里外的地方上班。而在美國的僱傭規則裡，找工作必須有固定住址。一場車禍就像推倒了一張骨牌，形成了連鎖反應，受傷、欠費、失信、失車、失業、失所，短短幾個星期，一個原本能維持生活的人就可能滑入流浪的深淵。以前我們總看到美國流浪漢裡有人會彈鋼琴、拉小提琴，還覺得有些浪漫。現在才明白，這些流浪漢裡很多人之前可能是中產，只是被斬殺線擊垮後再也沒能爬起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美國斬殺線的話題火了之後，一群公知和定居美國的甜甜圈坐不住了，他們發文章、拍視頻，反覆痛斥美國斬殺線是假的，是別人用來自我麻醉的營血狂歡。有甜甜圈甚至公開聲稱，美國每年也就嘎嘣幾萬流浪漢而已，沒什麼大不了的。這種言論讓人瞠目結舌，和這國籍一換，生命的重量就變了。那些正在走向生命終點的人，難道不算人？更離譜的是，這些甜甜圈的洗白言論越說越讓人覺得可笑。有人吐槽美國預約醫生要等幾個月，太慢了。甜甜圈立馬反駁：嫌慢可以換快的啊，1周就能約到。這話一出，中國網友都看呆了。合着在美國，比幾個月快的就醫速度居然是1周。要知道，在中國大部分城市，就算是3甲醫院，普通專科門診也能做到當天掛號、當天看，緊急情況更是能直接走急診通道，根本不用等這麼久。還有甜甜圈建議，覺得大城市醫生緊張，就去小城市看啊！這話聽得小編懷疑人生，從醫療資源更集中的大城市跑到醫療條件相對薄弱的小城市看病，這是什麼反向操作？更讓人匪夷所思的是，有甜甜圈說美國看完醫生後可以發信息諮詢，5個工作日就能回復。這意思是等醫生回復一條信息，就要差不多1周時間。在中國，醫生通常會告知患者複診時間，1周後直接面診，能當面檢查、調整治療方案，比單純等信息回復靠譜多了。可在甜甜圈眼裡，這居然成了美國醫療的優勢，實在讓小編無法理解。最搞笑的是一位在美網友的吐槽，他說自己預約專科醫生要半年起步，家庭醫生還開不了對症的藥。甜甜圈看到後給出了神建議：真着急就異地約，再着急就回國看啊！這話把小編看愣住了。在美華人確實能回國看病，可普通美國人能回哪個國？墨西哥嗎？還有一位甜甜圈現身說法，試圖證明美國看病不慢。他表示，我4月份右下腹脹痛，7天後就約到了醫生，轉診用了1個月，期間還做了 B 超，報銷後不到$100。6月初就看到了專科，還約了腸鏡。然而他這話剛說完，就被網友懟得啞口無言。4月份肚子疼，6月份才約上腸鏡，還只是約上沒做。稍微有點醫學常識的人都知道，右下腹脹痛可能是多種原因引起的，萬一是什麼急性病症，這麼一拖可能會出人命。有網友扒出，美國做一次腸鏡要$10,000，就算有醫保，個人也要支付$195。而在中國，就算沒有醫保，做一次腸鏡也就1000人民幣出頭，普通家庭都能承擔。甜甜圈壓根沒意識到，他的洗白言論反而暴露了美國醫療又慢又貴的真相。其實，在甜甜圈跳起來洗白之前，很多人還覺得網上說美國看病難、看病貴的內容可能是誇張的段子。可這些甜甜圈們一番操作下來，大家反而徹底接受了事實：原來美國看病真的這麼慢，費用真的這麼高。他們費盡心機的洗白，最終成了反向科普，把美國醫療的弊端明明白白地展示在了所有人面前。
好了，今天的內容到這裡就結束了。如果你喜歡小編的影片，還請大家多多點讚轉發，讓更多的人一起見證中國進步。關注我的頻道，這樣既能回顧往期視頻，又不會錯過之後的精彩內容。那我們下期節目不見不散。